新攻略带您掌握全世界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礼拜五了哦。那这个礼拜的这个我的 Night 在假日给大家的会相当的重要哦，相当的重要哦。我希望你看我的 Night 里面哦，因为我们把飞天的指数来到150了，那这个假日我们花点时间来帮他做分析哦。那也希望投资朋友能够体会到我们跟大家讲的过程当中，因为飞天的指数来到150啊哦，去年是八月份来到150，九月份再来一次150，十月份美股就大跌，但是这前后就差了两三个月了哈。那也不是说现在就马上挂，但是开始进入危机，所以我们所以小老鼠YES 528这个非常重要哦。我们来看股票市场就慢慢体会到说，奇怪的，你看美股，我们看美股哦，美股还在历史高点，你看美国股市多强，你看。啊，道琼130，这130现在0.4而已了，现在已经没什么了哈、哦。那达克这里面是涨生技股啊、哦，那这到这个费城半导体这个涨0.81，因为就是那个米努琴啊，说哦一定会签的，大家不要，因为市场上在担心说你们的文本到就会签了、啊，讲说元月初嘛，啊，那在这种一律是跑出大帮跟讲，哎一定会签，那就美股又因为啊，但是你看欧洲股市也不怎么样啊、哦，你看亚洲股市也平平啊，也都不怎么样啊、哦，那韩股也是平盘附近啊、哦，那这个陆股大概在小跌。当中哦，那台北股市就是12000点，今天跌破了嘛哦。我们来看台积电连跌两天哦，台积电连跌两天哦。你看台积电连跌两天，我也说过这个乖离太大，本来就是要拉回。那如果台积电这样子跌的话呢，那今天晚上美国的费半也大概不会涨。本来昨天我们是寄望美国的费半会涨，原因是因为美光，可是美光没有如预期的多。我这样讲，美光昨天在这个时候美股还没开盘的盘后盘的时候是涨4.5%，它正规盘是涨2.5%。所以你就知道说2409这个2408这个还好嘛，就有点留上影线了。南亚科就是标准的美光概念股哦。我们再回到台积电哦，台积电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，今天晚上费半还会再跌，因为这样台积电一定是变成费半的重量级的成分股了，而且应该市值是第一名了。你看我们的 ADR 在那边可以变成这样，说台积电是了不起哦。你看它这个上税，所以这个时候月底要12682几乎不可能了哦。那你看台积电呢？你看我们再看台积电，台积电是这样。这样开低，这样有没有？然后本来是还是可以，要快去急杀了啊！最后几乎是收在最低点嘛，哦，几乎是在这啊！你看这个最近呢、啊，就是因为财报就法说会开出问题来了啊、哦！你看它是这样子，外资开始大买了啊！1752在跌的过程当中啊，外资在大买，有没有外资啊？在跌过程当中啊，昨天开始大买了，今天你看我这底下是外资嘛，三大板有没有看到？昨天是这样大买的，你看外资前一段时间这种买法它上去，有没有？那这一段时间跌有没有？就像这个跌下来这一段了，有跌下来这一段，你们注意到跌下来这一段，那外资怎么样？外资是根本没有卖，那昨天开始大买了，这都有玄机的哦。这会不会再从这样的这个地方开始大买，那今天再大买一只，然后一路就上去了？因为哦，刚好这有点跷跷板嘛，哦，各家包括你看那个今天尾盘的3083，什么宇峻啊，有没有？哦，这个3083网龙是不是？我们看一下，我看到这个游戏类股啊、哦，这个3546的尾盘，这些都突然间涨拉上来，有没有？都急拉上来，你看嘛，你看都尾盘，你看都有拉上来的现象，有没有？都有拉上来先的、啊、哦，这个明天就动了，应该就按照合约就动了哈、哦。这个都你看尾盘嘛，尾盘这指数尾盘是杀低的啊，有没有看到？你们是杀低的啊，这尾盘这都拉上来，这样懂意思吧？所以生技游戏是个机会，我跟大家生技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哦。那也只有台积电这些或者这些，我今天这个3680笑掉人家大牙了，这直接跳空跌停，笑掉大牙了，我就涨成这样。你看今天在这个位置，我放大给你看，今天涨好，今年好几涨了好几倍了，今天直接跳空跌停，为什么？那、啊、你涨这么多，那、啊、这涨这么多，这样交易所都会规定啊。那时候金管会说你要公布你上个月赚多少钱，讲他是说公布赚多少钱，不是营收哦，叫你公布上个月就是要看你这，因为你10月、11、12这三个月的话，季报的话是明年的事情，可是你涨那么多，涨了一大段啊，所以会叫你强迫你公布上个月11月份你赚了多少钱，强迫你公布，他公布上个月是亏损的，拜托200多块亏损呢、欸。明天再跌一根，明天的那整个就把整个啊，就是我说的，大家一定要记得啊，今年涨的很多，这个不止涨倍，好几倍股啊，明年不见得会涨。
但是这一切下来，你才有什么？你才有游戏跟生技股的机会。你等着看吧，你等着看吧。好，那不管怎么样，欢迎您加入我的 Night 啊，专业加入的我还在小组 YES 528，假日一定要看台股新攻略，祝福你有个愉快的假日，我们下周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